看看这个富二代有多嚣张，当着警察的面，他直接用烟头将人烫伤，接着抓起冰块塞进女明星的衣服里，用蛋糕糊了她一脸，随后又拿起香蕉硬塞进另一个女明星嘴里。周围人看到后连忙低头不敢作声。富二代名叫赵不住，是韩国第一财阀家族的少公子，为人十分嚣张跋扈。这天他托人邀请老黄来参加派对，本想借机拉拢一下和广搜队的关系，可没想到老黄却是个软硬不吃的人，他非但没有给赵公子面子，反而警告对方千万不要做违法的事。二人就此结下了梁子。本以为双方很难再会有交集，可这天赵公子路过公司楼下，看到门口有个货车司机在拉横幅闹访，于是他把人带到了办公室，询问情况后，他才知道原来自己底下的一个包工头拖欠了司机1年的工钱。可是当听到钱数后，赵公子的肺都要气炸了，竟然只是区400万元，屁大点的事就来讨债，影响公司形象。他立刻命人把包工头叫到办公室，随后扔给双方一人一副拳击手套。经理心领神会，立刻让人将大楼的监控关闭。赵公子告诉司机，要想讨回自己的工钱，必须和包工头打一场拳赛，赢了还可以拿到双倍。说完，他打开交响乐，宣布比赛开始。司机听后愤怒不已，他只想要回自己的血汗钱，根本不想打什么拳赛。然而包工头却不打算心慈手软，他果断出拳打向司机。为了防止司机咬到舌头，经理在他嘴里塞满了纸巾。一旁的孩子吓得不敢直视，可赵公子却强行按住孩子的头，逼他目睹着这一切。在包工头的连续重击下，司机被打得惨不忍睹。赵公子非常满意，不仅把400万工钱给了司机，还拿出2000万作为他的医药费。看着手里沾满鲜血的钞票，司机的心中尽是屈辱。出来后，他打车把儿子送走，随后独自一人返回大楼。他给妻子发了最后一条短信，之后便跨过楼梯栏杆一落而下，用生命捍卫自己的尊严。所幸被人及时发现，送去了医院，但司机已经躺在床上奄奄一息。老黄得知消息后立刻赶过来，原来他和这个司机是老相识。通过刑警队的同事老黄了解到，初步的调查结果为司机因为被拖欠工资而选择自杀，而且由于大楼恰好处于工程检修期，楼内的监控并没有拍到过程。可是司机的儿子却告诉老黄，爸爸在出事前遭到过殴打，这让老黄预感到事情可能远没有那么简单。但这毕竟是刑警队的案子，老黄的过度干预让刑警队老大极为不爽，直接将他骂了出去。没办法，老黄只好自己私下展开调查。他假借查案的名义去公司找赵公子问话，可结果却被经理带人给拦了下来。知道老黄在关注这起案件后，赵公子也没有坐以待毙，他先是派经理去给司机的妻子送钱，力求用钱来化解此次事故。接着他又托人找到警方高层，希望刑警队尽快将此事结案。不仅如此，就连广搜队的姜老大也被局长叫去约谈。迫于上方的压力，姜老大警告老黄不许再插手别人的案子，否则连自己都保不了他。老黄终于见识到财阀的力量有多可怕，但他并不想就此罢手。为了阻止案件被草草了结，老黄托一个媒体朋友帮忙，将这起事件送上了热搜。这招果然奏效，案子被舆论发酵后，刑警队也不好做快速结案处理，气得赵公子打拳时直接拧断了保镖的脚踝。而由于媒体的大肆报道，这件事惊动了赵公子的父亲王老爷子。尽管赵公子坚称此事与他无关，但老爷子知道他这个儿子不是省油的灯，于是他让赵公子先出国去避避风头。另一边，争取到时间的老黄找到了新的线索，通过线人提供的消息，他查到那天殴打司机的包工头的藏身处。队长担心老黄单打独斗会有危险，于是偷偷和队里的老妖过来帮忙。在3人合力围堵之下，包工头等人被成功抓获，可老妖却在行动中不幸被刺受伤。这下可把护犊子的姜老大忍急了，他一改之前的态度，让队长和老黄深挖包工头等人身上的所有案情。与此同时，司机的妻子也提供了一条关键线索。她说丈夫在自杀前给她发的遗嘱中使用的标点符号和语气习惯完全不像丈夫平时的风格，这更加坚定了老黄查清事实的决心。然而就在这关键时刻，监察科的人以暴力执法为由将老黄关进了小黑屋。而更让人意外的是，赵公子的经理突然驾车来到警局，向警方投案自首了。